某天，北极的企鹅国突然宣布要选出新国王，企鹅们个个欣喜万分，纷纷赶到现场参与盛典。这时，天空一声巨响，一只红毛从天而降。群集现场，人潮汹涌，个个信心满满，大家都认为自己可以胜任国王。但谁是裁判呢？我是这届国王竞选裁判。听说裁判会有丰盛的酬劳呢。酬劳就是给几个酬业。选举现场，参赛者都到齐了，个个充满斗志，场面十分紧张。没关系。选举规则是不可说出头上卡牌的字眼。好紧张，主持人就要发问了，开始。我就是滚滚。恭喜你，你赢了！国王诞生了，企鹅们都不敢相信这是事实。他们取下头上的卡牌，才发现是打滚滚这三个字。唉，得认输了吧？滚滚就此顺利登上了王位。想当国王，一起来玩滚滚复仇记吧！滚滚的企鹅们要小心哦。